How does your body turn food into the poop? Mechanical digestion begins in the mouth as the food is chewed. Chemical digestion begins in the mouth when the food mixes with saliva. Saliva contains an enzyme, amylase, that begins the breakdown of carbohydrates. The epiglottis is a flexible flap at the end of the larynx in the throat. It acts as a switch between the larynx and the esophagus to permit air to enter the airway to the lungs and food to pass into the esophagus. The esophagus is a muscular tube connecting the throat with the stomach. The esophagus is about 8 inches long. The esophagus muscle acts with peristaltic action to move swallowed food down to the stomach. The action of peristalsis looks like an ocean wave moving through the muscle. The food then enters the stomach, which is a rounded, hollow, J-shaped organ located between the esophagus and the duodenum. The stomach has three mechanical tasks to do. First, the stomach must store the swallowed food in liquid. This requires the muscle of the upper part of the stomach to relax and accept large volumes of swallowed material. The inner layer of the stomach is full of wrinkles, known as rugae. Rugae both allow the stomach to stretch in order to accommodate large meals and help to grip and move food during digestion. The second job is to mix up the food, liquid, with digestive juice produced by the stomach. The lower part of the stomach mixes these materials as a blender by its muscle action and breaks down the food into tiny particles in 3 millimeters. Finally, the stomach empties this acidy mash slowly into the small intestine. The small intestine, or small bowel, is an organ in the gastrointestinal tract where most of the end absorption of nutrients and materials from food takes place. It lies between the stomach and large intestine and receives bile and pancreatic juice through the pancreatic duct to aid in digestion. Duodenum, the first part of the small intestine, which receives partially digested food from the stomach and begins the absorption of nutrients. The duodenum is the shortest segment of the intestine and is about 23 to 28 centimeters, 9 to 11 inches, long. It is roughly horseshoe-shaped. The pancreatic juices and bile that are released into the duodenum help the body to digest fats, carbohydrates, and proteins. The food is in intestine now and have very long way to go. As a person grows, the small intestine increases 20 times in length from about 200 centimeters in a newborn to almost 6 meters in an adult. The inner walls of the small intestine show mucosal folds. These are called the plicae circulares. The plicae are more numerous in the early and reduce in numbers in the later part and are completely absent. Digestion is important because your body needs nutrients from food and drink to work properly and stay healthy. Proteins, fats, carbohydrates, vitamins, minerals, and water are nutrients. Your digestive system breaks nutrients into parts small enough for your body to absorb and use for energy, growth, and cell repair. Proteins break into amino acids. Fats break into fatty acids and glycerol. Carbohydrates break into simple sugars. What is left over, which is mostly liquid, then moves into the colon. In the small bowel, the food particles get even smaller. The food takes the nutrients to other organs in the body. The water is absorbed in the colon, bacteria in the colon break down the remaining material, then the colon moves the leftover material into the rectum. The rectum is like a storage holder for the waste. Muscles in the rectum move the waste, called stool, out of the body through the anus.好，大家，下午好。刚刚呢，我们在一个视频当中给大家系统的演示了人类的一个消化过程。所以说，中国有一句话叫“民以食为天”，为什么会把食当做这么重要的一个事情？你们发现没有？这样的一个过程集中了化学反应，集中了物理反应。因为化学反应呢，我们没有办法用动态的视频给大家演示出来，因为它里面也讲到我们的口腔，你拿一块馒头
放到我们的口腔当中，你在这里面含着，甚至我们发现很多小宝宝没有牙，就靠小嘴抿吧抿吧抿吧，他这个面包也好，他这点饼干也好，这个馒头也好，也能够消化掉，对吗？那么这就是告诉我们，我们从唾液开始，其中里边就有着什么呢？淀粉的分解酶。大家还发现一点没有？我们当伤口上有了一点点被蚊子叮咬的时候，涂一点点的口水。来，大家小时候有人干过没有？被蚊子或者不知道被什么小虫子咬了，然后自己的涂点口水，也有一定的消炎止痒作用。有人这样干过吗？就是稍微舔一舔，稍微抹一抹，或者吐一口抹一抹，有人干过吗？干过吧？我问你们，有人用鼻涕干过没有？有人用鼻涕干过吗？就抠点鼻涕过来涂点这个事情，你发现就不止痒，对吧？但是呢，其实我们在生活里面就会看到，包括小猫小狗也是遇到了伤口的一些问题，然后用去舔。其实很多时候我们一定要理解的是什么呢？皮肤表面的问题其实跟我们皮肤里边肠道里边的所有反应是一模一样的。人类就是这个样子，因为胃它有褶皱，为什么？因为它要变大，它要变小。肠道上面我们看到过，上面会有好多的这个褶皱，便于推送，像个传送带挤压食物，这样一样，这样把食物挤压上去，所以它就是有这样的一个反应。所以当我们遇到了所有问题的时候，我可以问大家，如果说你们没有听过我的课程，有多少人会觉得湿疹就是皮肤病，湿疹要去皮肤科？因为现在是春季，又是我们过敏性鼻炎呐、湿疹呐、还有一些其他方面的皮肤问题的一个高发季节。如果说以前你们是不是抱着孩子直接奔皮肤科，皮肤科拿一堆涂涂抹抹的东西，就觉着这是给孩子在解决问题，对吗？其实在这个时候的话，我们会认为在生活当中，我们今天以湿疹为例，大家要延展到我们皮肤上面的所有问题，我们再把这个关系给大家理一理。给大家看一篇文章，这是皮肤科专家的这个连翠红博士他自己的一篇文章，他前边我们就不描述了，因为孩子的这个湿疹呢，对孩子的情绪啊影响我们就不说了，我们只是说几个误区。第一，大家会认为涂抹药物，去药店为什么会提出来，就是说这样的一些消字号啊、健字号呀、这样的一些药物，其实这个是在中国市场当中的一个非常坑人的一个现象。为什么呢？因为太多的产品在捕捉大家的心理。那么我来问大家一下，一个产品涂在你孩子的身上就好了，来，如果说你孩子有了湿疹，你孩子身上涂了一个产品迅速就好了，你认为这是好产品的打个一，我看一下，我看还有没有认为这是一个好产品。我想我们的群里边应该没有了。大家凡是看到针对于皮肤问题涂在身上就好了，我们的第一反应是激素的，打个一，我看一下，大家还会有人认为这样的产品是好东西吗？对的，只要是这个产品涂在身上迅速就好了，一定是含有激素的。这就是随着时间的推移，我们每一个伙伴的知识水平的提升，大家都知道这不是治疗湿疹的一个根本原理。来，我们再往下看一点。那么包括里边为什么说在民间还有很多的这种偏方，好，我们在这里边跟大家仔细的去聊一下。曾经我们讲过，用艾草来涂抹湿疹能有一定的止痒作用，这个大家在生活当中我们都看到过，对不对？那么我们也曾经带大家去引导大家去阅读过，或者说引发大家的一些思考。我想问大家一下，蒲公英是不是也可以？因为中国古代把湿疹叫做什么呢？奶癣、乳癣，或者叫什么呢？胎脸疮，从胎里带出来的这样的一个疮迹，因为它不单痒的话，它有很多的这种别的问题。首先，为什么说这个春季呢是一个高发的季节？其实呢是有几个达克宁也不行，
达克宁是针对于我们的脚气，也就是一些细菌感染所引起的一些涂抹，它里边也是有这样的。大家一定要记住，针对于皮肤表面，我们不要出现任何的指望靠涂抹去解决的问题，这个一会儿我们会大家讲到。春季为什么会出现这样一个问题呢？按照中医感觉，中医的判定是什么呢？慢性的这种湿疹一般都伴有干热，包括呢孩子急躁啊、上火呀、大便干结啊等等等等，都出现这样的一个问题。其实治疗的方法很简单，现在我们大家说起来湿疹的时候，包括说起来所有的内在皮肤病，来我们再看看专家是怎么写的。来，这个不单单是湿疹，这是对于我们的所有皮肤病。控制症状，减轻瘙痒，保持湿润，恢复皮肤的肌肤屏障，避免诱发因素，这是关于所有皮肤病的治疗准则。所以说一定要记住，要三管齐下。三管齐下它的核心原因是什么呢？我们再往下看一下。第一个，保持肌肤屏障。在这个里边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话，肌肤屏障受损。所以说你要知道，在这个时候我们再往上看，在外用的东西当中有三种价值。第一个，减轻瘙痒，让孩子不要哭闹。还有一个更主要的目的呢，恢复肌肤屏障，避免诱发因素。好，我们一个一个给大家罗列一下。曾经大家都知道用艾草是不是可以，就是涂艾草是能够解决这个问题的。有一些人呢可能用过泰国比较流行的一些青草膏，有人见过这个东西吗？泰国流行的一些青草膏，还有呢就是从东南亚也有的，就是这样的一些用绿草来绿绿的这样的一个偏清凉的一些小膏剂涂在身上，大家都见到过，对不对？那么好，这样的一些问题为什么说可以用于皮肤？我们给大家讲过，这是一个生物碱的作用。其实我们只要是干扰了这个附近的炎症反应，你比如说我们说这里边有些蛋白质反应，有一些炎症反应，用口水会有一定的作用，那么用我们的青草也会有一定的作用。而且我不太建议大家去用青草膏，说青草膏它背后的原理我们自身也不是很清楚，它毕竟做成了膏剂。我们建议大家是什么呢？凡是苦涩的菜，用这个捣蒜的这个蒜臼捣一捣，捣出汁来去给孩子涂抹一下都是可以的。一定是酸涩的，就是艾草是可以的，蒲公英是可以的。你们记住这个季节我们还有什么榆钱儿，有很多很多只有春季有的比较特殊的这种小野菜，都是什么马齿苋，都是可以用来捣成汁涂抹在皮肤表面做一个安全的止痒。其实这些东西之外，大家不要忘了，就是我们在生活当中还有一些什么，比如说我们上午说的，它有一定的促进我们的泪液分泌作用，对不对？它也是草本的一个提取物。所以说当我们用到皮肤痒的时候，这样的一些东西它可以用于眼部，证明它对我们皮肤的刺激性极小。所以我们一定要记住，刚才提到了我们的肌肤屏障，眼部的肌肤是最薄的，那么可以用于眼部的，用于我们的皮肤就肯定没有问题。大家一定要记住，用于脚的不要用于皮肤，更不能用于脸。用于脸的用于我们的用于眼的用于我们的皮肤没有问题，要形成一个这样的一个推演过程。包括身边随手拿出来的这些东西是可以的，甚至眼贴的药液也是可以的。但是眼贴的药液呢有颜色，给孩子涂抹过之后要做一定的稀释，或者说涂抹过之后用清水洗一下，这些都是可以的。除了这些之外，还有椅背，这是我们的很多老伙伴都知道的，就是在皮肤表面我们首先要确定的，给他的皮肤表面抗炎。其实在抗炎这个领域当中，韩非还要分两种形态。皮肤表面椅背是最方便，因为它比较黏，但是可能我们的很多伙伴在过敏性鼻炎的时候就要确定另外的一个原则，怎么来止痒呢？流动。
因为贻贝呢，它是喷射，它能够接触到的地方就粘在这里，但是呢，它的流动性会偏差，它不太会在里边流。所以我们在治疗鼻炎的时候，也有一些比较简单的方法，就是用盐水呢去清洗鼻道，当然不太舒服，就从这个鼻孔进去，从这个鼻孔呢出来，这也是我们对于表面的一种清洗。其实清洗过之后都会有一定的止痒作用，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外用涂抹型的东西，你就是一个核心原则，根本不是为了什么治疗疾病，就是为了控制瘙痒，在这个环节当中越安全的方法越好。甚至有人说涂涂牙膏都可以，就是目的是不断的调整产品，让你的这个皮肤的耐受性来控制住。那么另外一个问题就比较重要了，恢复我们肌肤的屏障功能。来，我们往下看，肌肤屏障是一个怎么样的一个特殊原理呢？讲到了保湿，然后润肤是治疗基础，减少它的损伤。其实在这里边的话还会出现一个问题，我们再延展一下，我们在皮肤表面会有肌肤屏障，我们也给大家讲到了我们人体的内在还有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我们的黏膜屏障，能理解了吧？我们说人体的三大屏障，肌肤屏障、黏膜屏障。肌肤屏障的表面是我们的角质层，那么黏膜的表面就是我们的这些个我们的胃黏膜，它上面这些黏液和真菌层。所以一定要把真菌层和我们的角质层这样的一些价值同等起来理解。所以不管这个孩子多大，手边一定要记住恢复肌肤屏障，我们给大家曾经做过的这两种霜，它既是我们的护肤品，又是在面对皮肤屏障损伤当中的治疗品，功能一样。你不用觉得好像是大家会有一个错误的判定是什么呢，就是我的孩子是湿疹，你的这个包装上一定得写上治疗湿疹才觉得它有用，但是你要看到它的治疗原则是止痒，艾草也没有说是治疗湿疹的，但是你要理解它的止痒作用，所以要把它真正的能够规范的使用起来。来，我们再往下看一看，那么好，我们再看，再往下看，注意事项当中，来，我们发现致使湿疹的就是一个过敏原因，为什么？包括高蛋白的牛奶、鸡蛋、海鲜、环境、遗传等等等等这样的一些因素。其实我们在跟大家讲过，当孩子的生活环境当中，我们会出现几个判断，就是很多人觉得湿疹不要治，过了三岁自然好。来，大家有过这样的一个认知的告诉我一下，过了三岁大多数孩子的湿疹会有好转，这是为什么？大家能以前可能完全不懂，现在有没有人能够理解它和益生菌的关系？能够理解的打个一，我看一下，孩子为什么过了三岁之后湿疹会自然就好了？能不能理解它和益生菌的关系？对的，肠道菌群的调整问题，就是一个孩子刚到这个社会当中，他外界的过敏源稀奇古怪的特别特别的多，你不去管他。我们为什么在以前民间有句话叫不干不净吃了没病，为啥叫不干不净呢？就是你这个孩子吃的东西越杂乱，因为你在娘胎里边是妈妈吃什么你吃什么，你刚生下来一岁多和半岁之前是母乳，你接触不到外边的食物，是吃妈妈的奶，在你半岁或者说一岁开始到三岁这个之间，你开始孩子开始吃社会上的各种的食物，这个过程吃的更杂乱一点，其实就是你肠道菌群的一个自然性的建立过程。那么当你的肠道菌群建立了之后，孩子的过敏的问题才能够逐步逐步解决。那么在这里的话，我想问大家一句，我们如何快速让孩子的肠道建立免疫系统？那么你是让他痒三年痛三年等三年，还是我们希望在半年之内快速给他建立？
大多数的妈妈一定是希望半年之内快速给它建立的，对吧？那么当这个过程当中，我们是不是就要理解了给孩子加速的过程？第一，吃他们能吃的水果，苹果刮成泥，里边含有果胶，这就是孩子可以吃的益生元，包括我们所说的什么孩子可以吃的一些其他的什么香蕉啦，这种软糯性的水果，或者说孩子可以吃的胡萝卜泥等等等等，要把它做成他们可以吃的形态，尽量的多品类的给他吃，因为你理解不同的食物进去能够调动不同的菌株的繁殖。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你是不是还要懂得要给你的孩子的肠道里边投放什么呢？投放益生菌，就是你给了他面粉，你要把酵母菌给他投放进去，让你的孩子的肠道里边快速的繁殖起来。就是别人家孩子不管他，可能半年或者说3年能够解决掉湿疹的问题，但是呢，在你的这样的一个健康的干预之下，你的孩子可能会比别人更短，取决于是什么呢？你自己所具有的这样的一个知识。但是我看我们的很多父母在面对，我们不单单说孩子问题啊，当我们自己面对皮肤痒的时候，有人会觉得洗个热水澡更舒服，包括有些时候呢，会用一些什么呢？含酒精类的东西，比如说我们现在有人曾经用过什么呢？藿香正气，有些人呢或者用过一些什么石滴水，或者用过什么类似于我们做的那个花露水，觉得这个能有止痒。这个的止痒，它是一种包括连热水去清洗，这是一种强刺激的止痒。你会越用越痒，它短期之内会迅速的止痒，就是你用热水去。但是热水带来的止痒是什么呢？会让孩子的整个肌油屏障，让大人的肌油屏障受到影响。所以我们还是要跟大家讲的是什么？我们自身来讲，要学会理解。来，包括来，我们再看一眼这个专家所讲的。那么，喂养程度，你看，建议大家要吃鱼吃虾。有湿疹的小孩子呢，为什么呢？要让大家晚一两个月吃，就是给肠道菌群建立留下来一个时间。那么尽量吃含色素的、含防腐剂的、含稳定剂的、含膨化剂的。仔细理解这句话，为什么不让孩子吃含防腐剂的、稳定剂的、膨化剂的食物？因为这些都不是人类需要的，这些食物甚至可能就是你们自身肠道菌群的一些干扰物。但是当我们长大了以后吃的太多了，我们对这样的一些东西可能就不太会关注了，觉着没有太多的问题。所以说你会发现给孩子吃牛奶的话，建议煮沸一下，包括是什么呢？以清淡为主，少一些盐分。其实你们就会发现，包括给孩子用氨基酸面奶等等等等，来，你们包括看看这样的那个一些问题。所以这样的一些关于氨基酸的面奶啊等等的这样的一些描述啊，其实跟我们的日常生活建议其实是一模一样。那么为什么建议大家要把自己当做一个宝宝去养？因为我们太多时候的身体接受的时候，身体的接受，你生活当中的各种的添加剂的接受度比较高了，它对你不会有反应了，但是这种潜在的累加因素可能就沉淀了下来。这也就是为什么说纯净生活，我们觉得我们的现有的产品能够解决大家生活当中的诸多问题，就是因为在我们的祖国的先贤看来，内外同理。我们也再三给大家强调，皮肤性的疾病一定要从内在找原因。你放心，一个如果说我们举个极端的例子，你每天只吃大白菜，一定不会出现任何的皮肤过敏反应，一定是这个样子，因为它是人类常年服用的连生物碱都不太具备的一个极温和的食物。所以大量的皮肤问题其实都是内在原因所导致的，包括我们所说的维生素 D 的缺乏也和皮肤性疾病密切相关。那么你比如说像我们在生活当中，甚至包括我们的茶饮、白芷，那么茯苓也有健脾益湿这样的作用，那么甚至当归也能够润燥养血，包括我们的榆树钱，包括垂盆草、金银花都有一定的清热作用。
其实我们很多时候在大家面对这样的一些问题的时候呢，只要你不慌乱，就一定能够解决这样的一个问题。你像你比如说我们日常所熟悉的春天大家最常用的像艾草，本来也可以解表除湿祛风止痒，所以它也是有这样的一些这样的一些作用。所以说在这个时候的话，再给大家推荐一个小方剂，就是所谓的叫做四神汤。四神汤的话呢，是如果家里有宝宝的话呢，也可以给孩子稍微用一下，叫薏仁、莲子、山药、茯苓。那么在这个上面的话呢，大家还可以加上陈皮和五指毛桃，因为这样的话它包括益水啊、理气啊、补脾啊、行湿啊这些功能呢其实都会有。大家可能会发现我不断的会换一些这种茶饮，其实也是一样，我们自身来讲也是要养成习惯。大家发现没有，在今天有一个报道，绵阳在广泛供应什么东西呢，叫做防疫汤，其实就是在一定的气候条件之下，所有人会产生一些更大的具有类似性的反应。所以在绵阳的这个季节，他们是由中医院配了大量的这个防疫汤，在满大街上给大家就一个大罐子嘛，免费去喝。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只要是针对这样的一个季节所调养所需要的一些品类，把它纳入到日常的生活里面来，你们看到我每天的茶饮的颜色，包括它的这个可能能够感觉的就是不太一样，因为味道你们感觉不到什么，但就颜色来讲就能知道我每天其实喝的都不太一样。不要刻意的要去找我是湿疹，我要找和湿疹相关的，不是这个样子的。更主要的是什么呢，能够理解它自身的价值。其实除此之外的话呢，过段时间我们还会给大家推出一款叫做八珍粉。八珍粉这个其实在大家知不知道，在清朝有一位皇帝从小呢也生过比较严重的水痘，那么当他的脾胃功能特别弱的时候，这会儿的话太医给他开的其实就是这个八珍粉，包括什么莲子、山药、芡实啊等等等等的，就是每天一勺一勺一勺的这样的去吃。这也就是我们讲的，当大家希望给孩子提高免疫力，给孩子改善胃口，让孩子的营养变得更均衡的情况之下，首先好吃，还有一个是什么呢，适当的给孩子释放一些他们能接受的纤维。如果说你家里边想给宝宝吃，比如说你家里有杂粮饭，你想给宝宝吃，绝对不可以吃这个饭，但是呢可以吃糊糊。我曾经给很多人做过这个建议，就是比如说你年纪大的老年人，年轻人要锻炼脾胃，所以说我们要去吃饭，那么年纪大了之后，我也理解杂粮的好处，我也理解薏米的好处，我也理解燕麦的好处，我们想吃的时候怎么办，现在破壁机很方便，而且破壁机拿出来之后，如果说是给孩子用，我们里边可以稍微加一点点的果香，不要加糖，糖是我非常不建议用的，但是你里边加一点点的甜菜粉，你里边加几颗红枣，你就会把，其实你们想要调味的话很简单，一点点的黑芝麻，这样的一锅粥也好，这个糊也好，就会有一点点的油香，这个能理解吧，你把一点点的红枣放到里边，完全打成糊的这个状态，你只要是食物当中的这些材料不要出现味道过重的，在孩子吃起来就是一个黑芝麻糊的味道。所以我们要灵活运用这样的一个配方，其实在我们在给大家调配的时候也是在找营养和这个口味之间的一个均衡点。你比如说八珍粉包括什么呢，莲子，莲子是很不好吃的对吧，但是莲子又不能去芯，你去了芯之后它自己的这个清热的这个作用呢会稍微的弱了一点点，所以你带着山药无所谓，山药是一个没有味道的，我们在可以在搭配配方的时候就可以不考虑山药，薏仁也没有什么味道，那么芡实也没，就鸡头米也没有什么味道，白白的，白扁豆没问题，杏仁用甜的用苦的，还有跟有莲子在，这会儿的话就需要我们来
做一点点的这个味道性的调整，甚至在里边我们还要加了一点点的这个猴头菇，因为它有一个辅助消化的作用。所以这里边的话呢，它有我们所谓的有补的、有泻的、有藏的，所以它这种配方都是我们要根据小朋友啊，包括成年人的喜欢的去做调整。大家在生活当中也可以，除非是你说你家里面有糖尿病的老人，你可能加红枣对他会有影响。如果说是一些正常人的话，你加两颗红枣呀，加一点黑芝麻呀，或者说当你觉得黑芝麻还是有一点点的对自己的油脂量太高，比如说你可以用一点点我们的亚麻籽粉，它也会有一个比较好的像芝麻的这种干果的香，或者加几颗核桃，都是我们日常当中可以去慢慢学会的。所以记住我们的原则，孩子的食物要杂，老年人的饮食要杂，这两端没有问题。但是我们只是说在调味的这个方式上，针对不同的特征，以孩子能吃下去为重点。你比如说你作为一个妈妈，如果不会做，但是你的孩子已经过了三两岁了，他可以吃一点点的，比如说把我们的谷物棒碾碎了加到他的粥里边，这样的一些方法都可以用起来。但是首先你要懂得健全孩子的肠道功能，不能靠鸡蛋糕，不能靠蛋糕，不能靠大米粥。甚至还有很多家庭是什么呢，在做豆浆的时候把我们的谷物棒加进去，因为它方便嘛，可能觉得自己搞这么多豆，搞这么多杂粮麻烦，我就做豆浆的时候扔半根谷物棒进去，同时再把它打一遍，它也会出现一些调整性的味道。比如说就是你今天加勺黑芝麻，明天加勺谷物棒，后天加点这个核桃，你会发现甚至过两天又加点红枣，你们家的这个早餐的这个风味它会有很多种变化。这样的话呢，孩子吃起来它远远比一个白粥的营养价值更高，而且它自身的这个口味上，因为它不知道妈妈给我吃的这个基础的底料可能就是什么刚才我们所说的什么这样的一些八珍粉，什么莲子、山药、薏仁、芡实这些东西，这个是因为它没味道，孩子不知道。但是我今天扔个谷物棒，明天扔点黑芝麻，后天扔个核桃，再后天那个扔点什么亚麻籽，过两天我扔点什么东西，就它会有一些口味上的变化。要理解天然食物的调味作用，其实你只要是把它搭配好了，它会形成一个非常非常美好的感觉。另外在这个时候的话呢，小张老师也给大家讲了很多很多的穴位，包括给孩子的捏脊呀，包括给孩子的，包括我们一些把拇指朝上，然后做一些小的这种推拿呀，都可以去用起来。所以一定要记住，春天是一个我们容易肝气过旺的季节，但是春天也是一个万物复苏的季节。一定要记住我们讲的道理，春天的清肝，这就是一个大量吃新鲜蔬菜的最好季节。因为我们会发现什么蒲公英、榆树钱儿、什么槐花等等等等，各种的东西都在这个季节特别特别的多，千万不要拿出来春季一个调理肝气清热能够给一年冬季，因为冬天没有菜吃嘛，像以前对吧，那么我们身体会积攒了很多的热，因为我们的冬季以前只能靠肉，只能靠碳水，因为没有蔬菜，所以会积热，所以春天才会出现肝气过旺。而问问你们自己，不论春天不论秋天，你都有菜，但是你们的生活是不是以前都是属于肉多油多还有什么呢，面粉多。其实我们常年十几年甚至二十几年来都在过着我们的冬季生活，都在过着没有菜的生活。所以我们现在像清肝这件事情要纳入到我们所有人的生活当中，大家能理解了吧？为什么说春季清肝，春季肝气过旺，春季的肝气过旺哪儿来的，是因为你一个冬天三个月吃肉吃粮食然后养出来的。那么你没养三个月，你养了三年甚至三十年，我们的很多问题都要通过让大家大量的吃蔬菜解决。蔬菜绿色的
绿色的青菜叶子是每一个当代人最好的清肝药物。不要追求去买什么疏肝的丸呐、什么之类的，你有买那个药的钱，那个药的麻烦，你就不如每天在你的餐桌上加一盘青菜。而且不单是春天，当你有了这个意识之后，我们现在又不是说会出现买不着绿色蔬菜的季节，那除了现在上海可能会有点麻烦一点，其他地方的伙伴，你们要懂得清肝是因为冬季的累积，清肝的最好产品就是绿色的蔬菜，把这样的一些东西纳回到我们的餐桌中来，脑子中随时有个绿绿绿绿绿这个意识，你的身体就不用担心什么高血压、糖尿病什么等等等等的其他问题。你家的孩子也是，把绿菜、绿叶蔬菜尽早的给他加到里面去，甚至南方人做的青团，我把它榨成汁儿，和到面里边，我把它剁成馅儿，怎么跟菜、跟这个饭结合一点点，多去思考这样的一些方法。蔬菜是最便宜的清肝药，也毫无痛苦，理解了它的价值，就会让你们的健康水平直接到80分以上。然后我们再教你们如何到90分，如何到100分，我们一步一步来。这就是纯净生活这样的一个健康教育课堂留给大家的价值。一周的时间呢过得很快，今天呢又是周五，明后天呢其实我们还是要加班备课呀，包括给大家找这种素材啊，公司这边的就是我们这边所有的人呢也都是非常非常的忙碌，还要给大家理我们的就是小程序上市的这种新的产品，包括以后我们的小程序上可能会有这个鹰嘴豆，会有一些山药粉，我们从温县也选了很多非常好的这个山药的加工方法，尽量让大家方便，就它就是个粉嘛，你也不用清洗，因为山药你刮的时候也挺麻烦，吃的时候呢给孩子的粥里边或者自己的粥里面加一勺就可以，因为我们也会把它的价格基本上定到市场价格的不敢说一半吧，市场价格的6%到7%的这样一个水平当中，保证原产地，那么保证最好的材料，那么用最好最低的价格呢，通过下个星期我们会上市的小程序呢提供给我们的伙伴，大家呢也可以邀请你身边的朋友来我们这个直播间，大家共同去学习，共同去了解一些健康方面的知识，少走一些弯路。好，我们